Okay. I think we're gonna choose her. Not that. Nah. She's crazy. She's alright. That's our type right there. Ooh, maybe her too. Alright, we are back. Playing Love is All Around, Chapter 6. Here we go.顾逸，我刚才想了一会儿，还是给你换一个物业管理更好的小区吧，这样闲杂人等就不会来打扰咱俩了。我现在就找人办这个事儿。顾逸，你要不去我那儿住吧，跟我一起住，我肯定不会有寄人篱下的感觉，我也不会强迫你做任何事情，做任何决定都会尊重你。宁青，你是不想在公司干了吗？真的，你要是想辞退我。 随时，顾逸，你想好了吗？现在就做决定，你选择谁？顾逸，我觉得我有必要跟你说一下。Damn, they really like 如果你跟我一起生活，想怎么样就怎么样，不会被强迫做任何事情的。顾逸，一直不说话可不行啊，你得做出决定了。Wait. I want to make a decision though. Wow, we made the right choice because all of them gave us hearts. Relax, dogs, relax. It's okay, dogs. 我最后再跟你确认一下，你真的要跟我住在这个破地方？啊，不然呢？我给你算一下啊，忠贞是不行，Relax, 你跟着他们就衣食无忧了，林月清、郑谨言，那也是生活很有品味的。你跟着他们吃香的喝辣的，最不济吧还有个销路，还有个容身之所呀。你怎么就这么不开眼呢？ 哎，你们打住啊！我辞了工作，就是因为不想再靠他们了。跟你住在这破地方，是因为既然决定自己要还钱，就一切从简啊。That's such a nice job. 我怎么一下子觉得你变得那么伟岸了呢？ Oh. 希望那本书再买回去。 这边行吗？还可以，喜欢这个作者吗？嗯，走，过去吧，去那边看。He's got a date. But, why did we leave the good job to do this? 头发要不要再重新染一下，换一个颜色？我觉得挺好看的，这个适合你。啊，去接个电话。好。没话。嗯。 Turn around. 哎。 啊，对，我在呢，我在这呢，嗯。Let's slip away quietly. We're in shame, bro, boys. We're in shame right here. 宝贝儿。Leave them alone. 你给我买的吗？嗯，拜拜。谢谢。 是你喜欢喝的口味吗？嗯，我给你看，你看到一个云南的这个，哦，还真不知道呀，这么厉害，你是学这个历史的吗？没有，那你怎么知道这个的？我猜的。哇塞，这么聪明！Wow, they're actually a good couple, man. Hell yeah, yeah. Let them be, man. Don't be a freaking. 行了，别憋着，想哭就哭吧。嗯。 错过了就是错过了，珍惜眼前人。<laughs> He's right. What is our guy? Our guy doesn't even like her.
你活动活动吧，肌肉都萎缩了，一个礼拜不出屋了，你这样不行啊。He's right, man. He's right. 你现在必须下床，来。哎，你到底想干嘛呀？坐那儿。我知道你很难过，但是你必须得从这个悲伤的情绪当中走出来呀。啊，咱俩先玩个游戏，好不好？分散一下注意力，而且你只要玩，就会有惊喜。无聊。坐那儿。哎呀，我都准备好了，咱俩一人一块橡皮啊，轮流弹，谁把对方的橡皮撞到桌子外面去，谁就算赢。当然，你要是力道大了，你的橡皮掉到外边去，你就算输，明白吗？啊，我先来。哎，该你了。Don't make a mistake. You 是个老六啊，等着我失误呢是吧？你必须好好玩，不能玩赢的，否则就不知道什么是惊喜。Why are you pissed? We're just playing a game, dude. Jeez.这回你不能玩赖了啊，必须好好玩，认真点，你先来。Dude, I was playing fair, dude. Okay. Jeez. 亏你也太笨了吧！耶、yeah, ，我赢了！哎呀，我赢了！我赢了！我赢了！完蛋了吧你！这就对了嘛，啊，生活给了你再多的不愉快，你都不能忘记如何去笑啊，对不对？谢谢你啊，老六。跟我就别客气了。你陪着我来到新的城市，陪着我一起住破房子。哎，最让我感动的是，这么长时间，你一直都在。This is bro bonding time, man. Just be like, just give him that.We already said thank you, man. Just give him that grateful look, bro. 哎，你干嘛 ？No, what are we doing? No, 别这么看着我。What the hell is my guy doing? 停！你坐回去，坐回去。我知道你现在特别难受，很痛苦，在这个认知和取向上面出现了飘忽，我能理解，但是。我是不会同意的啊，你只能做我兄弟。你是真能想啊你啊，哎呀吓死我了，误会了。那惊喜是什么呀？啊对，惊喜啊。你呀、啊、这个手机不是关机吗？我昨晚给拿出来了，我就挨个给他们几个都发了信息。哇，惊喜来了，他们都给你回信息了。Hey, one second, my grandma. 而且都说想见你。嗯。哎，想啥呢？我明白，你想先还债，但是感情和钱它是两码事儿啊。你不能因为穿不下去鞋就把脚砍了。Okay.同样啊，你不能因为想着搞钱还债就不把感情放在心上呀。错过李云思，最应该让你明白的是什么？珍惜眼前人啊，兄弟。He's right, bro. 嗯，你好好想一想吧，别再错过了。我去上班了啊。Damn, okay. I think we're gonna choose her.
Not that. Nah, nah. 我一摇铃铛，你必须马上出现。She's crazy. 我们比赛攒钱吧， she's, 看谁攒多。She's all right. 我想清楚了。顾夜，你没必要跟他打。That's our type right there. 走，送你回家。Ooh, maybe her too. 我不想离开你。All right, all right. Yeah, we got to think, Matt. We got to think. All right. Let's try Lin. I like Yin Yueqin. That's how I say it, right? Lin Yueqin. For Yueqin.你周一来了，你坐吧。我知道你心里有疑惑，把你约在这儿见面呢，其实是有一个不情之请。你说。She got a favor. 我一会儿有一个家庭聚会。什么？你放心，我跟他们都已经介绍过你了，他们都很喜欢你，都想见你。Yes, 这个聚会对我来说非常重要。哦哦，那么言归正传，那我对你进行一个小特训吧，关于家族之间礼仪的。如果你在接下来的问答中表现出色，我将给你一个超级大的惊喜。那我们，she'll get a huge surprise。见到人的第一件事情呢，就是打招呼。那么我来考考你。妈妈的姐姐叫大姨，妈妈的妹妹叫小姨，妈妈的各种姐妹都可以叫做各种姨。那么妈妈的表姐的堂姐该叫什么？Say, what do you call the mother of your famous cousin? You say aunt. Call everyone auntie. 应该叫大姨母。天哪，你居然知道 ？Yeah, hey, fortunate. 妈，看你这么自信，我可要放大招了。见到亲戚的第一件事情呢，就是打招呼。你一定要仔细的记清楚他们都长什么样子。这个是大姑，这个是二姑，这个是三姑。这个哪个是大姑？This one. No, no. 右边这个。No, I'm wrong. I have to say no one's the. 很难区分吗？这根本就一个人啊！还有，你这三个姑姑也跟你一模一样啊！有吗？跟我像吗？好了，问你最后一个问题。Yeah, we gotta pass, man. 接下来呢，就不得不提到一个糟粕的问题。来的都是老人家，回去就会比较繁琐。那个是主位。等下来的长辈有舅公、祖姑母、姑姥爷。那么问题来了，谁坐在主位呢 ？The great. Great uncle. Great uncle, baby. 舅公，你干嘛？我其实也不太知道，我查一下。OK. 算了。这些规矩都老掉牙了。Really? 其实我特别甘心，刚刚问你这些问题的时候，你也没有说我幼稚，而是一直努力的配合我。我真的特别感动。Hey, we passed. 等会吃完饭， hey. 我就把惊喜呈现给你。What are we gonna get? Think we know we're gonna have boys. 亲戚都走了，我们也走吧。惊喜呢？惊喜还没给我呢。Oh, 对，我都给忘了。刚才非常感谢你给我面子陪我吃饭，但爱情是爱情，婚姻是两个家族的联合。我知道我们家有些规矩是很陈旧很繁琐，但这是我的家庭，我希望你能适应一下。啊？还是等你弄清楚亲戚怎么叫之后，我们再聊我们的事儿吧。Wait, how do we mess up?Whoa, no, how did we mess up, bro? What did we do wrong?
What?